大家好，我是蔡律师啊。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题目是《美国梦巡》，兼谈美国大学申请啊。由我和我的狗一起出境。以前呢，讲这个美国梦，叫一栋房子、两辆车、两个孩子、一条狗。此前呢，我们已经有两个孩子，终于呢有一条狗，本来也可以叫美国梦圆。但是呢，像前面这个小满啊、节气，大家讨论的情况，那，为什么有小满没有大满？中华文化可能讲究花未开时月未圆，我们就讲叫美国梦巡。那我从小呢生长在中国，过去在北京，在城市的环境，小的时候呢也没有想过啊自己会有一条狗，尤其是一条大狗，因为过去城市里不让养狗，后来呢他对养狗也有这些限制，比如说35厘米以上的就不让养。那所以呢，过去嘛，在中国，大家对这个狗呢了解也不太多。后来呢，就才了解到有各种不同的种类。这只狗呢是叫 Bernie Doodle，它是这个贵宾犬 Poodle 和这个伯尔尼山地犬 Bernese Mountain Dog 的这个杂交的品种。现在呢还不到1岁大，但是已经有65磅重，是一个比较大的狗。现在呢，当然这个房子呢有后院啊，这样的话养狗可能也更方便啊，狗可以在院子里面跑啊，然后当然也可以带出去遛啊，有更多的自由。然后呢，孩子一般来说呢比较喜欢狗啊，也可以有更多的乐趣，对孩子的成长。狗和猫不一样啊，狗和人可能有更多的互动啊，从这方面更多呢或者会一直你走到哪里，狗都会跟着你。总之呢，这个过后吧啊，以后在其他的视频里头呢，我们可能还会更多的狗的一些这个图片。或者是录像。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关于美国大学申请录取啊，个人的经验心得啊，一些分享。那我们律所的微信公众号啊，叫"美本美高留学指南"，这个呢有两方面的用意。第一呢，坦率的讲，对于身在中国的申请人啊，考虑办绿卡、办移民的人，因为有的人呢，他可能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呢，不方便公开的关注。那要不然的话呢，领导说你是否还安心在本单位在国内继续工作呀，或者是别的，他可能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各种原因呢，有的人一直到批准了，可能呢也不希望让周围的所有的人知道，但是从另一方面呢，那么关注留学嘛，包括尤其子女的留学，这个人人都可以关注，没有那么敏感。另一方面呢，很多人办移民本来呢也都是为了给子女发展到美国留学，从这一方面啊，所以呢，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在其他地方，我们的 YouTube 视频，我们在美国攻略这个网站的专栏文章也谈到了很多关于留学方面的内容。我们强调了，在当前的情况下，大家知道呢，也很多人想到啊，要润啊，出国呀，啊，留学啊，移民啊，这些方面呢，当然你有很多选择。那从我们的角度，我们的建议来说呢，如果你已经符合 EB1A 或者 NIW 这个条件，那当然很好，现在就可以办。如果个人因为各种原因，当前还不符合条件呢，那么我们认为，与其办欧洲小国、美洲小国、太平洋小国的一些移民，你花同样的钱和精力，不如送孩子到美国留学，对吧？这里面呢有很多显而易见的道理。对于工薪阶层、中产阶级来说，那么送孩子到美国呢？总体来说啊，有更多的发展机会，更多的高薪工作的机会，生活等等其他方面，应当说呢，比马耳他、希腊、塞浦路斯、瓦努阿图、格林纳达，对吧？之类的这些地方呢，应该更好。大家也可以问一下自己，对吧？那你想，你移民的目的是什么，对吧？不见得仅仅是要离开中国，那你的目的呢，可能是希望自己和孩子有更多的发展。从这个角度来说呢，如果能够一步到位，或者呢，至少先送孩子到美国留学，那么应该会更好一些。那我们讲一下一些要素。办理美国大学本科录取呢，我自己现在有两个孩子，大的孩子呢，现在在上大学，小的呢，在上高中，所以应该说呢，还是有不少这方面的亲身经历。另外呢，这个周围的孩子的同学、朋友等等啊，然后呢，也有很多人正处在这样的年龄。那我们知道呢，最近因为疫情等等原因，中国的 AP 考试、雅思考试啊等等很多考试呢都取消了，所以很多家长也很着急啊。那如果你有可能说人到美国，然后在美国读高中，那么一般来说呢，机会会更多一些，因为比如说你这个 GPA 呢，就更好的可以和其他的申请人相比较，那其他一些课外活动等等呢，应该说也有更多的机会啊，也更容易适应美国的大学生活。从另一方面讲，根据统计数字，已经有几万来自中国的小留学生在美国读私立高中，那么他们一般已经在美国读了高中，接下来呢，肯定也会申请美国的大学。
但是另一方面呢，在美国大学就读的中国学生有十几万人，所以可以看到呢，很显然其中大部分呢还是在中国完成了高中的学业，然后呢到美国来继续读大学的。所以呢两种方法都可以，各有不同的注意事项。在大学申请中呢，应该说最重要的呢还是中学期间的成绩，当然也要看你选了哪些课程。比如说呢美国高中比较多的有一个是 AP 系统，当然也有这个 IB 系统。 AP 系统呢就是说你上的这个课程是大学的课程，包括有文科也有理科的。那么 AP 课程呢在学校里上了可以取得学分，另外呢也还可以参加全国统一的 AP 考试。因为大高中还有一些必修课程，在高中期间如果学习成绩比较好这个呢对于大学录取还是很重要的。怎么说呢，大家很多人有的时候对美国的大学录取吧，在中文网上可能有一些比较以偏概全的一些夸张的说法比如说的只看个人的肤色呀，或者是一些其他的背景这个应该还是太简单太夸张了那总体来说呢，大学录取还是要看多项条件的。除此以外呢还有 SAT 等等标准化考试，在学校的体育活动或者其他的课外活动，还有呢在学校参加竞赛获奖。所以简单来说呢是这几条，但是呢如果要把它用好就不容易。在校期间成绩要好，但这个呢是一般来说是必要条件，不是充分条件。你除了这个以外呢还要有其他的锦上添花的内容那比如说有的人参加学科奥林匹克竞赛得了全国前多少名，那么这个呢就是一个加分的项目。或者有的人参加了其他的，美国也有别的各种竞赛也有比如说文科的或者知识竞赛或者商科的竞赛等等，或者也有各种体育比赛你参加这些体育比赛那么当然也是有用的。还有呢那有的体育活动即使你没有获奖，或者说参加其他的公益活动显示了 leadership 或者是组织或者至少 participate这些也都会有帮助。除了这些以外呢，如果说在校外搞其他的科研活动或者社会活动等等，这些呢对于申请也都会有帮助。总体来说呢，范林这个大学录取嘛，这还是一个很大的课程。此前有人讲这个笑话，说中国嘛，两个人结婚要买房，然后涉及到夫妻双方，人家有的说两家结婚就像有相当于两家中等规模的公司合并一样。如果说吧，从这个角度类比一下这个孩子呢申请上大学一定程度也就像这个公司上市一样做出各种准备。如果说呢这个上理想的学校，很多时候呢从比较早的时候就要开始准备。比较好的一点呢是说美国大学的录取呢一般只看高中阶段的成绩和活动，高中以前的呢基本不看除非是特别突出的。对绝大多数人来说只看高中，美国高中的四年你任何时候呢都可以开始准备。分享一下我个人的亲身经历，那我在中国的时候呢当时也觉得自己没有上过重点小学重点中学，那后来呢高考的时候申请的重点的大学，那么此前呢应该也是说没有准备没有想到，但是呢还是顺利得到了录取。或者在出国以前呢也想到，因为我在中国呢也没有拿到过什么奖学金，但是呢出国呢也需要那个时候嘛也需要有来自美国的奖学金才有可能拿到签证，然后才能可能再负担在国外的学业。这些呢按说呢也都是此前没有想到的，关于走出舒适区这一点也都是可以办到的。那么类似的呢好多人有的时候可能也没有想到说我的孩子在美国读大学，或者说我自己或者说孩子办这个移民，有的人都觉得听说特别难这个手续很多呀很麻烦或者说一般人办不了不见得是这样的，对吧？这个机会呢只为有准备的人存在，对吧？那你不去试那你就不可能成功。我们在这里呢总结了一下关于美国大学申请的一些基本的情况，更多的信息呢可以参考我们律所的微信公众号的文章和视频，以及我们在 YouTube 频道的其他视频和我们在美国攻略网站的其他文章。总体来说我们看到因为最近的形势吧，还是有很多家长和学生考虑到美国来读大学，现在呢有意愿的人应该说比以前更多，意愿更强。但是怎样实现这一点呢？我们律所也认识到呢，办理移民的人很多人都是为了孩子嘛，所以呢我们在这方面积累了我们的很多经验和观察。如果有更多这方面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好，谢谢。